海绵宝宝和派大星终于离开了比奇堡，彼此的背上都驮着那略显沉重的行囊。他们迈着坚定却又稍显迷茫的步伐，毅然踏上了这条充满无尽未知与重重挑战的道路，就此开启了令人心惊胆战的逃亡生涯。然而当夜幕缓缓降临，派大星心中的思乡之情瞬间涌起，小海绵无奈地告诉他，他们如今已然成为了通缉犯，从此再也没有了温暖的家，至少还有那温暖的萤火能给他们带来一丝慰藉。可突然汹涌的海水无情地熄灭了篝火，再也没有那温馨的家和美味的蟹黄堡，也失去了所有亲密无间的好朋友。想到这些，两人忍不住放声痛哭起来，但在这悲伤的时刻，他们也深深明白，至少彼此还相依相伴在身旁，于是开始努力往好的方面去想。然而当两人逐渐冷静下来后，他们却开始将这一切的罪责归咎于对方，互相认定对方才是真正的罪犯，而自己只是被无辜牵连的受害者。派大星突然感到一阵强烈的饥饿感袭来，小海绵随即掏出两块珍藏的巧克力，他把巧克力分给好朋友派大星，打算将巧克力留在两人生命的最后关头享用。结果派大星却直接将巧克力吃得干干净净，吃完巧克力的派大星仍觉意犹未尽，开始疯狂地四处寻觅属于自己的巧克力，全然忘记巧克力已被自己狼吞虎咽的吃下。当看到小海绵手中那块完整的巧克力，他想当然地认定是小海绵偷了他的巧克力。无论小海绵如何苦口婆心的解释，派大星都始终坚信小海绵就是个可恶至极的罪犯，逼迫小海绵承认自己所犯下的罪行。于是气愤至极的小海绵将剩下的巧克力全部吃下，这一举动犹如在两人本就破裂的友情上又添了一把熊熊烈火，他们瞬间失去理智，不顾一切的责骂对方是罪犯。派大星气势汹汹的要去告发小海绵，于是两人争先恐后的来到警察局，声嘶力竭的互相揭发对方是罪犯。两人崩溃的说出自己所谓的滔天罪行，他们偷了一个气球，满心忐忑的不知道会受到何种严厉的惩罚。警察听完忍不住笑了起来，把他们关进大牢里，仅仅一秒钟后又将他们放了出来。警察却笑着告诉他今天是免费气球节，并且贴心的送了他们棒棒糖，让他们在回家的路上吃。小海绵暗暗下定决心，决定以后再也不会乱拿别人的东西。蟹老板一直将痞老板视为朋友，即便痞老板总是试图窃取蟹堡秘方，但在蟹老板的内心深处始终为痞老板保留着一份朋友的位置。然而令人诧异的是，痞老板竟妄图成为蟹老板的爸爸，只因他厌倦了一直陪伴他的电子娇妻，渴望拥有一个真实的妻子。就在一个平常的日子里，痞老板偶然看到门口路过的蟹老妈，那一瞬间他的心中燃起别样的情愫，仿佛被一道闪电击中，他无可救药地爱上了蟹老妈。痞老板展开了他独特而又荒唐的追求之旅，他的追求方式原始而直接，竟然选择绑架蟹老妈来向他示爱。可蟹老妈面对他的举动无动于衷，痞老板并不气馁，他不断地变换表白方式，在一次次的复盘总结和创意求新中，终于找到了能让蟹老妈心动的表白方法。随后他兴奋地给蟹老妈打电话，满怀爱意地邀请他一起共进晚餐。此时的蟹老妈竟也对痞老板产生了好感，于是他们相约在蟹堡王见面。当夜幕如黑色的帷幕缓缓降下，痞老板早早地来到了蟹堡王，满心期待地等待着。不久后蟹老妈也匆匆赶来，两人见面后相谈甚欢，感情迅速升温，很快便确定了恋爱关系。但这一切却被蟹老板发现，第一反应便是痞老板又在耍什么阴谋诡计，试图得到他的蟹堡祖传秘方。愤怒的蟹老板立刻要把痞老板赶出蟹堡王，可蟹老妈却出面阻止了他，从他的手中救下了自己心爱的男朋友。第二天蟹老板气冲冲地来到海之坝，威胁痞老板必须远离自己的老妈。蟹老板坚信痞老板是为了蟹堡秘方才接近他的老妈，然而痞老板这才惊讶地得知自己的女朋友竟然知道蟹堡秘方。蟹老板再三严厉警告痞老板必须远离蟹老妈，可蟹老妈却狠狠地把老蟹训斥了一顿，不准他干涉自己的私人生活。蟹老板始终觉得痞老板接近他是为了秘方，然而蟹老妈却选择毫无保留地相信自己的男朋友。就在这时，痞老板大摇大摆地来到蟹堡王，手中捧出一颗500斤的巨大钻石，单膝跪地向蟹老妈求婚。老蟹惊恐地急忙抱住自己的老妈，苦苦哀求她不要嫁给痞老板。痞老板却嚣张地对老蟹喊道：“我就要成为你的爸爸。”然而蟹老妈却出人意料地将钻石退给了痞老板。原来蟹老妈在与痞老板的相处中，竟不知不觉爱上了老痞制造的机器人。痞老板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他感到自己的感情受到了极大的伤害，愤怒地质问蟹老妈，并要求他用蟹堡秘方来补偿自己。听到这些，蟹老妈的脸色瞬间变得阴沉，他意识到痞老板接近自己或许真的是为了秘方，于是他毫不留情地将痞老板扔回了海之坝。失恋的痞老板带着满心的伤痛和失落，最终又回到了凯伦的身边，仿佛一切都只是一场荒唐的梦。